真的，在这里不好找哎，从外面还要再绕进来。然后你到这里就会觉得哎没有，你就走了，但它里面在里面。哇，这我们自己来肯定找不到。靠背，靠背，这个意思有很多哎、欸，那很机车、欸，它是一个语助词啊。哦，靠背，就是不太那个不太文雅的一个。哦，算脏话，脏话。哦，我还以为还好。没有到很脏，但是还可以。就瓜通常要很熟的朋友才可以这样讲、哦，你对于那个不熟的人这样讲很不礼貌的。他真的讲我们哎、欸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那你们很熟。代表你们很熟。然后你可以看。哦，就这样。就是两个、哦、介绍一下这里。好，这里呢，以前就是川大的教主公宿舍。为什么叫鸳鸯楼？因为它是两，你可以看一下，两边都是七层的建筑，然后它就是对称的，所以就叫鸳鸯楼。那它这里是会有一点小香港的感觉。有。有一点对吧？就比较复古。而且是。他们就很多会在这边拍写真之类的。对。就你可能会上到四楼的。四楼左右，就这个观景的视野会比较好一点。嗯，等一下我们就可以上去。对，这边其实就还是居民有在住。这里还有住户吗？有在住，然后他们会在阳台上做饭之类的，所以这里的话就来的话就会让小声一点，就不要打扰到他们的生活。嗯，这就是。他说这里是以前他们教职员的宿舍。所以是川大的教职员的宿舍。对，以前。因为川大建校是有110多周年。嗯、哦，100多年了。嗯，它是慢慢的由这个学校演变过来的。哦。但这边就是比较老一点。你要拍拍照。这里应该是有一家影后。对。对，这边他们就是约片之类的。现在有点下雨。真的有那个感觉。到四楼可能会更好看。好，我们去上面拍。那你要拍你的完美照吗？杂货铺。他的名字就叫这里有家杂货铺。嗯，对。就是一些小的眼镜啊，然后有一些书，还有一些相机，就比较老的东西。然后你看这个有。小朋友写的。叫小姐姐，哥哥小声一点。还有热色情啊，不然我能跑你家蹦迪。什么是蹦迪？蹦迪就是去酒吧、夜店里面就玩这个。那你们那叫什么？你说夜店吗？对，夜店就是，不是不叫蹦迪吗？不是叫蹦，就夜店啊。蹦迪。夜店里面跳舞会怎么跳？跳 disco 吗？哦，叫 disco。可是现在没有人在跳，没有人在跳 disco 了。现在不叫 disco。对，我们现在就叫蹦迪啊。就在里面要蹦。叫蹦迪。对。蹦迪。这边可能你拍过去就会好一点。嗯。真的很有那个老香港的感觉。很有味道的嘞。嗯。那你要完美照吗？你走，这里真的还蛮复古的感觉。
哎、欸，来，我拍你走，应该可以卡几张不错的。嗯。去下面拍一张360好了。你都从上面这样拍下来的。对啊。你在上面先拍一张。好，要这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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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一下那个自拍现场，自拍现场，照片现场。我觉得拍这个比较有趣。看一下成果啊！哦，成哦，没有照好。没有照。对，我们加一个什么吧。加一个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这边不错。太阳出来了。就像这种小社区啊。对啊，单元几单元。对，都是几单元几单元，你要。其实自己要过来有点也是蛮困难的，因为你知道他是躲在里面再弯进去的，对，并不是说非常好找，就是反正就是一个网红拍照点哦，大家来看一下，这就是那个鸳鸯楼。那我们现在要去四川大学的门口那边附近走一走，然后我们有本地的那个四川学生带我们去走。Come back, a warm house of friends to tell them. Let me tell.